金医生，你不喜欢吃吗？还是？吃一口甜如蜜，数一数枣核核喽，枣花糕，刚出炉的枣花糕嘞。枣花糕哎，还是徐记的。你真好。雨婷，那我去上班了，你别生气了。嗯，去吧，下班我来接你。走吧。周市长。金医生。头又痛了？没有，我是专门过来道谢的，没有带什么名贵的东西，顺路给你带了点小吃。谢谢，你坐吧。这么客气。金医生，你不喜欢吃吗？还是？我只是，没事。我看到这枣花糕，想起一个老朋友，他原来也很爱给我买这样的枣花糕吃。哦，那他人呢？地方没了音信。那怎么就没了音信呢？我只希望他能好好的。对不起啊，我因为看到这个情绪有点失控，让你见笑了。怎么会呢，金医生，我喜欢像你这样真性情的人。你那位朋友真的很幸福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记挂着他，不像我，心里什么都没有了。你一定会好起来的，金医生。你看，头部受过重伤，能活下来已经是万幸了。我一觉醒来，什么都不记得了，而且还常常头痛欲裂。我看了很多医生，他们都说没有办法治愈了。一定会有办法，一定会治好的。